拌面，哇，漂亮！哇，这是碱面吧？啊，半仙儿，不知道。我闻到一股那种碱味儿，菜市场买的，是吧？好像是放了碱。哎呀！ 少点就少点呗，我这还有吃的呢。那不是少一点。这找个什么勺？就找个什么勺吧。用这个勺。对，拿个勺，拿嘛。不是，还有个勺。我刚洗过那勺。在这儿。啊，这个没味道，这是我刚洗的，再冲一下。 瓦蓝能的天上飞。好吃吗？你的晚餐，妈妈的晚餐。是吧？哇，你还真讲究。哎，你给我搞成汤面，老公。这的晚上也开始了，这首歌做的。萝卜，来一点儿。打糊要吃来吗？这个，用这个，用这个，够了。很香。好多嘞！我看着那个。你来不来吧？我不来。给个痛快话。哎呀，看着就很好吃，肉哥好香哦。肉哥做的回锅肉拌面，太香了。真是讲究。搞点辣椒，搞点葱，舒服。搞点这个葱。哇，美味。拿出来，你帮我拿出来，然后把这个倒给我。 看着就解馋了，感觉有点泥。哎，不要放啊，不要放，我们都走。哎呀，坐这儿。好嘞。燃气下烧。为什么这么少？你们是认真的吗？尝一口。你不是少点也可以吗？这个也太少了吧！好吃啊！吃口饭。话音未落，下爆了！哦，这有点下雹子的感觉。刚吃完饭。听这声音，这是要倾盆大雨啊！越下越大了，我得把这个脚放下来。哎，哎，月老要把灯关了。都没事儿，都没事儿。会有事儿吧？这个灯不怕水淋的，是吧？但是这插座不行。看一下那个。是啊。下大了。把插座放里面吧。这里有积水，得把这个支撑杆放下来。这就可以了。行了吧？它还是慢慢的往这转。你能看到吗？那个线上面。哦，我正在做视频，这雨下的来得如此的突然，还好刚才把那个天幕放下来。他们正在吃西瓜，吃了一半儿。这雨来得太大了，哇！
瞬间像瀑布一样，看到没？哈哈，嘉明在那儿跃跃欲试，想通过那个，嘉明要回家，回不去了。哎呀，我刚才没录上，我那个疯了。哎，刚才阿挺的那个遮阳棚直接都塌了。这要不差点就废了。没有用，那不会的，它就中间积水了，就这样。这大雨来的太突然了。这应该是我们这么多天在西双版纳最大的一场雨。我这个还好。那边我要再斜一点。我担心这个地方只要不积水，中间只要不积水就没问题。下了10分钟的阵雨，现在雨小了。暴阵雨，要不要收点回家？我感觉太邪了。也行。明天白天再说吧，这万一夜里再下大雨。收一点，收一点。过去，瓶子都飘起来了，盆儿都被放走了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够了吧？可以了。嗯。刚才那样子不行了。下雨了。他们正吃西瓜呢，全罩里面了。来，搞一块这个西瓜。嗯，差点西瓜还可以。差点遮阳棚就报废了。佳敏还有西瓜没吃完。瞬间我们小站成这样了。妞妞，好些没有啊？我还得给辣妞整点拉肚子的药，继续给她吃。这是小孩子的药。昨天吃了一包，今天好多了，但还没有全好，所以再来一包。你晚上必须喝啊，妞。给他少来一点。必须让他吃。妞妞，你必须喝这个啊！你不喝这个，我就不给你吃东西。今天怪我心软，给他吃了个零食，感觉又不理想了。早知道就不给他吃了。我以为他好了，结果又没好，搞得现在身上臭死了。好，来喝点，快喝点，整。你不吃，我就不给你吃零食，把这个喝了啊，妞，乖一点。21度。把采卵开开，暖水隐藏。晚上要洗澡，要烧到38到40度。又做好一个视频，那妞，哼，瞅你那个小样，好了没有啊？快把那药吃了，把那药吃了，快下来把那药喝了，快去，快去。哎呀，44度了。给关了，暖水关了，太烫了。一会儿洗澡，洗完澡睡觉，把那个药吃了啊！你不吃，你啥都没得吃，乖妞。他又开始敲门了，又要出去了。哎呀，拉上电筒，走吧，走吧妞。他要拉粑粑了，好，下去吧。